在左前方是水上自行车喜欢运动的嘉宾也可以来尝试它绕着生态绿洲一圈，大概是1个小时到1个半小时。它出来都会因为教练协同我们一起出来。那我们即将右转进入到这一个神秘的水道。那这个水道是人工开挖出来的另外一头它也是接到东山河楚河道它有调节东山河水位的功能。那进来因为是一个观景平台上面可以站在上面喂鱼站在上面欣赏园区的风景也相当不错。那再过来是一个水岸码头这个水岸码头是由我们宜兰县政府在管理营运的。那嘉宾现在所坐的这个船是由我们东山乡乡公所管理营运的虽然单位不一样但是一样就是政府机关。两个无共单位那这条水道所挖出来的泥土就堆放在我们右上方这一片土丘上面。那园区跟它取个名字就叫希望冰丘希望这片丘陵地它的植被茂密让嘉宾来这边旅游在里面走路散步都是相当的舒服。里面大概有清风栾树还有白芪油。那在我们的右手边这个是水陆两栖都能存活的植被我们叫它枫香树叶子长得像芭乐那它的开花季节是5到7月那冬天的时候它的叶子几乎掉光了现在它的嫩芽嫩叶都已经长出来了准备今年5到7月开花那它开出来的花相当漂亮，白白圆圆的就像乒乓球一样那我们即将右转进入到另外一个主题神秘的洞窟。那这个洞窟园区跟它仿造成一个原始的灯道那类似有黄金版的白山灯道拍照埃及打卡的一个王点在这前面拍出来的相片都相当的漂亮。接近出口的地方有开4个天孔有2个天孔开在水面上，自然光照在水面上反射上去的光相当漂亮。那另外2个开在陆地上人站在它的下方，自然光照在人身上往上拍可以拍到上面天井的效果相当的漂亮。那我们要营造这个原始的坑道特地从花莲运过来这些花岗石布置在这河的两岸让嘉宾感觉到一个神秘水道来旅游。那在我们右上方是生态绿洲的人行步道那我们绕着生态绿洲一圈大概是45分钟到1个小时。那在我们的右手边这个植被我们叫它穗花棋盘角那没有树皮的那个我们叫它九琼那穗花棋盘角这种花相当特别它是晚上才开花白天到了中午就掉落在水面上成为这些鱼的佳肴。它开出来的花就像烟火一样绽放开来如果整串的一起开花就像一串串的烟火相当的漂亮。
再过来啊是一个人工湖啊，这个人工湖啊，早期啊就是让一些鸟类啊来这边栖息啊，来这边啊有休息的地方啊。那我们宜兰县政府啊，在前方开发了一片52甲湿地啊，从那一片湿地开发好了以后啊，几乎所有的候鸟啊都在那边栖息啊，甚至在那边繁衍下一代。那这边只剩下原生态的鸟类啊，例如白鹭鸶啊、夜鹭，还有红冠水鸡。在右手边的这个平台啊，早期是一个观景平台啊，那经过几个台风吹袭啊，现在都毁损啊不见了。那这个区域啊，到晚上4点半啊，所有的白鹭鸶啊都会栖息啊在这一块湖中间啊这个地方。那我们除了啊这个河口啊，又是街道啊，东山河河道。那往左边啊下去是往中下游有七省公园的保育中心。那由于航行前的关系啊，到达啊这个地方要往回走。还经营什么事？啊，那边有传艺中心，搁较落要一家。啊，这路去就下。渔工桥尔，搁落有大距离，搁5-6公里。右手边这一片啊，就是生态绿洲啊公园的整个园区啊，包括我们走的河道啊，总共面积有18公顷。在右手边啊，这个草丛堆挡着哈，那里有格马兰的旧屋啊，右手边正右边这边啊，刚好草丛挡着啊，那有盖着啊格马兰人的旧屋啊，因为这块无迄个是观景平台，这个我的正手边这边遮，拄迄个草啊扎着呀，啊，因为咱这最统在原住民就是格马兰族啊，所以讲阮宜兰啊有另外别称叫格马兰啊，就是自家来啊。在我们的右手边啊，这些草丛堆啊，注意看啊，这都是夜鹭啊栖息的地方，暗公架。对啊，暗公架，这拢暗公架，拢是暗公架。啊，你共款啦。老尾啊，你啊少年暗时啊唔困大坐，老尾啊就讲你这暗公架。是啊。哦，规片的啊，在遮。对。都在睡觉。啊，日时啊，困日时啊。暗时较热热，较袂热，你安讲。我们这条东山河啊，是从民国56年啊开始整治啊。当时啊，东山乡这边常淹水啊，中央政府啊来视察以后啊，那就拨下经费啊，由宜兰县政府监督，总共花了13年的时间整治。那整治好了东山啊这边啊，就再也没有受到这种淹水之苦。整治好了啊，东山河从上游的太河到出海口总长度有24公里长，它跟南洋溪会一起流入太平洋。那每年6到10月都会有乌鱼洄游上来产卵，产完卵又回到大海。所以6到10月我们常会看到乌鱼跳出水面。对啊。慢慢跳起来船仔顶人可以捡到，有人甲炸灯煮暗顿，有人是甲懵懵的放倒顿，好歹运。真正乌仔鱼跳起来船顶，你啊船过山紧张跳就跳着，较活泼。我们看过去那个山边就是中央山脉那中央山脉就是那个新寮瀑布旧寮溪的地方发源地那也是我们东山河的源头。新寮瀑布。
备进入旧河道。我们东山乡早期的旧名字叫冬瓜山那冬瓜山的说法有两种第一种说法是这一条河上游在南面的地方有一座山长得像冬瓜，所以叫冬瓜山。那另外一个说法是早期下游玉泽碱的地方所种的冬瓜几乎都卖到东山乡这边过来。那卖到这边做什么？做成冬瓜糖、冬瓜酱。那这种传统的产业现在已经慢慢的就没有了。那我们的东山火车站也是沿由它的旧名字下去设计的一个火车站那在车站上盖一个长长的棚架就像一条冬瓜长长圆圆的躺在火车站上方。但是在它外面部分它只有支架没有棚架因为棚架的造价太高了那在我们的右上方你看到都是支架它没有棚架，是我们宜兰县最美的火车站，准备停靠码头。那俗称为棚架式火车站。那它虽然是一个小站但是它的设计费用也蛮高但是它不是以盈利为目的它是以文化观光产业为目的。那上面是火车站，那下面在广场的部分它会做一些文创作品在那边展示。那也有一些街市在那边摆设。那在车站的对面有一片彩色屋大草地大草卷，还有落羽松都是让嘉宾来这边旅游的景点那在此也非常感谢嘉宾来到我们东山乡旅游来自东山乡的人民感谢各位嘉宾谢谢各位嘉宾，谢谢谢谢。那我们等一下停靠码头